民进党全面执政8年，想干嘛就干嘛，尤其接连被提爆了民进党吃香喝辣，还赏粉味，好，左拥右抱，搞小三，生了孩子还能够升官，羡慕吗？好羡慕，不过这不是对的事情呢，这是错误的。因此呢，韩国瑜怒轰了，大家的选票不要再投给民进党了，因为呢，如果你把票投给民进党，你只是把选票变成贪污的钞票了。好，我们来看看唤醒的记忆，就这两天闹得沸沸扬扬的民进党吃香喝辣拥抱美人的事情哦。来看到是这个新党立委参选人游志斌，他爆料了，他说民进党的组织部主任林正宏白天抗中保台，晚上左酒家坐台，而且呢还穿着这个他们的制服就去了，对不对？好，照片也曝光了，很精彩。另外呢，这个郭正亮他评论，他说林正宏这种事情其实在民进党内是很正常，民进党的组织部包括地方在内跑酒店是非常平常的，这就是社会的应酬文化。估计呢林正宏也是被对方来请客，组织部主任的薪水才90,000，不太可能会自己花钱。那民进党还有另外一件事情，就是两岸一家亲亲。好，来看到是民进党立委赵天麟，他嘴巴抗中保台，好，但是他的身体呢是很轻松的，而且呢举止亲密哦，有很多张照片也很精彩。那同时呢，网友就留言了，网友说哇，好在被爆多了，没被抓到致命市政的就硬凹或是带风向，市政确凿的就火速清理战场，以免延烧。那同时呢，有网友留言，讲白了就是吃定选民嘛。好，很多时候就穿过水无痕啊，好，抱一抱，照片看一看，你也忘记啦，票呢，很多人还是相信民进党，还是会把票投给他们啊。那同时呢，又有网友留言，人民不觉醒的话，民进党就会继续吃香喝辣赏粉味，欸，大搞小三搞得乱七八糟，人家还可以升官呢，有这种事吗？有啊，新闻都有报，又不是我乱讲的，对不对？事实嘛，大家都有看到。好，那这件事情呢，韩国瑜他就跳出来呼吁了。那主要是他出席一个活动场合，他呼吁，他说呢，30年前的民进党立委，像是黄信介啊、陈定南啊、蔡同荣啊，甚至陈水扁啊、问政犀利，有理想抱负，政党不同，但是他非常欣赏现在的民进党，没有一位令人感动的选民，大家眼睛要睁大。韩国瑜说，大家不要再把票投给民进党了，因为执政党贪污腐败，一张选票就是转换成他们的钞票了。好，我们来听听看韩国瑜怎么说。我们看到民进党这几年执政，30年前我进立法院，我们看到优秀的民进党立委，我们政党不同，我们非常欣赏，甚至有的时候都觉得自己有点惭愧，比不上人家。优秀的立委，那个时候让我们感动的，黄信介，台北县卢修一，台高宜兰的陈定南，宜兰的黄雄，嘉义的蔡同荣，甚至台南的陈水扁，他在台北市选，他们那个问政认真。有任何民间的疾苦，冲第一，操守清廉，不贪不取，所以我觉得我是国民党立委，我有时候觉得我都比不上他们，真的非常认真。那个陈定南呐，他就拎个手提包啊，每天进进出出啊，一丝不苟啊，头发都是一丝不苟，走路也是一丝不苟，做事情一丝不苟，问政也是一丝不苟，我都觉得哇，这个立委实在是太了不起。我看到那个蔡同荣啊，嘉义的，每天为了公投法忙进忙出啊，到处拜托大家支持他公投法，那种为了理念投入啊，让我们感动。但是看看今天的民进党，再也没有一个立法委员民进党让我们发自内心感佩，为什么？他们丧失了理想。没，我这一辈子第一次投立法委员的票，我投民进党哎。我爸爸妈妈说你要投国民党，我不投哎。那个时候党提名啊，是周锡玮台北县长，他爸爸叫周书福啊，我们要投周书福，我不投啊。我投林益雄的太太方素敏，我说我一定要投。这些人为了台湾民主牺牲这么多，
我们有理想，但是你今天看到民进党立委，还有哪一个立委能够让你感动的？贪污腐败到什么程度啊？民主进步党这五个字是谁取的名字啊？从太空上掉下来的？民主进步党是前立法委员林正杰啊取的这个名字啊，37年前了。林正杰取了民主进步党这五个字，他今天怎么看民进党啊？贪污腐败严重无比啊，堕落啊。前立委林正杰这样子讲，所以各位好朋友，我们给这几位年轻人一个机会，我们绝对不能再把这个选票投给民进党。我们每一张选票，这是台中地区，你投给民进党，你一张选票投给他，就会转化拿到的权利，转化为贪污的钞票，每一张选票变成他们的钞票，绝对不可以。各位乡亲，给这几位年轻的有志于进立法院一个机会，进到立法院之后严格的监督他们，鞭策他们，让他们不要忘记理想。如果有一天他们顺利进到立法院，很认真，大家继续支持。有一天当他们丧失了理想，你们也一样要淘汰他们。大家说好不好？好。韩国瑜说呢，要大家不要把选票投给民进党了。而就这么刚好，选战倒数2个月，民进党长期卡关的几个案子 A 放行喽。我们来看到呢，这个蔡政府长期卡关的几个案子，最近突然放行了，包括好宣布说明年解除两岸旅游的这个禁团令，还有卫福部证实将松绑代理孕母，以及赖清德提出陆生纳入健保。哎，过去民进党他都告诉我们抗中保台，抗中保台，对吧？好，务实的台独工作者赖清德，最近说要提出把陆生纳入健保，哎，怎么这么刚好啊？倒数两个月要选举了，他就说要把陆生纳入健保哦。那因此呢，有人觉得这是决策大转弯，好，政治斧凿太深，心机昭然若小哦。就大家都知道嘛，到底想干嘛？懂了哈，倒数两个月。好，线上呢，我们请来是高雄市议员陈美雅，美雅早安。嗨，主持人早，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好，美雅，我想请教你一下，你刚才看到我们从民进党各个就是很多嘛，就吃香喝辣，然后呢这个拥抱美人，还可以升官没事。我不知道，刚刚韩国瑜也特别提到要大家不要把票投给民进党，就你观察，刚好你跟这个赵天麟在同一个选区嘛，你觉得这高雄地方有没有觉醒了？有没有跟韩国瑜所讲的真的大家不要再把票投给民进党了？因为啊，高雄呢，还有中央啊，长期是民进党执政，特别是高雄市，你看民进党已经扎根扎多久了？所以呢，现在民进党他觉得说，高雄市民啊，好像啊，不管呢他们怎么样的腐败，做了怎么样的错事，或者市政怎么样的那个烂，他还是觉得说，他有一个心态，民进党他觉得54088，他觉得高雄市民就是都该听他们的，他在做的怎么样的烂都没有关系。那我们可以看到，大家最近都在讨论的是赵天麟他亲中哦的这个这样的画面呢是非常的多、哦，让大家非常为之这个诧然了、啊。但是大家有没有想过，赖清德他到底有没有同意的标准？他好像在火速很明快说，哇，他这个有绯闻的事件，赶快马上开闸，然后让赖清那个赵天麟就退选了。但是我们要问问看，不要忘了、哦、王必胜他是不是有绯闻，还有小朋友有小三，这都是很明确的事证。但是呢，关照做。舞照跳，马照跑，那他们有没有任何的反省？没有。那你可以看到，还不要忘记了，还有两个候选人哦，一个是罗志镇，一个是王定宇。当然了，王定宇他就是说没有没有，我长期住在那个女性的家中，我是付了8000块钱的租金啊、哦，真的是这样吗？那所以赖清德你的处理标准为什么不一致呢？那这些绯闻事件也只是呢媒体所披露的一小部分，我相信还有很多的这些民进党的这些官员们，
类似的绯闻事件，我想是非常非常的多的。因为为什么？这就是他们的文化嘛。就像我们看到刚才影片当中，有他们民进党的组织部的主任，你上九家也就算了，他是毫不避讳，大喇喇的就穿着他们的制服，然后去九家。请问大家，我们想一想嘛，他去九家要谈什么？谈什么国家大事吗？一定是谈风花雪月，要不然就是乔事情。那这些钱是谁出的？亮哥讲得很好啊，这个薪水他个人的薪水一个月大概是9万块钱，那酒家的费用是多高？那为什么有人要买单花这么多的钱，就请你民进党的这个组织部的人，然后来吃香喝辣的？为什么？当中瞧了什么样的利益？出卖了我们人民多少的这样的一个人民的我们的福祉，我们不知道。那我觉得这个事情一定要彻查，而且这个只是披露的一小部分，那还有多少没有被看到的呢？那大家不要忘了，之前的 Me Too 事件也发生了很多性骚的事件，这都是在民进党内发生的。所以现在大家要去思考，你投给民进党一张票，真的就是让民进党赚了一张钞票。而现在民进党呢，他不管他胡作非为，他的婚外情泛滥，然后他的这个性骚扰事件不断，然后他们的性平的工作者也不出来讲个话，说为女性发个声都没有。当初高喊着说他们是多么的政治高道德标准，说他们是民主进步党，但是诚如韩市长所讲，以前的民进党的一些前辈们，我自己本人我们也很欣赏。因为就是为了一个理念，希望说这片土地能够更加的繁荣，然后我们不要有贪腐的事件，我们要有理想，因为这是从政的理念，就是希望说为人民来服务。可是现在的民进党内心只有什么？他们没有任何的理想，我们看不到，我们看到的只是8800亿，所有的政府的预算跑到哪里去，政府讲不清楚，他就只会告诉你说这是机密。所以呢，全面的执政就是全面的腐化。如果说现在这样的民进党已经要把台湾带向一个将近沦地，我一直向下沉沦的现象的话，我们在这里还是要提出呼吁大家，不要再被民进党美丽的这些谎言跟口号所骗了。如果说你觉得现在生活过得不好，如果你觉得低薪高房价让然后生活的压力压得你喘不过气来，这个执政者他完全失灵失衡了，他没有去管人民的，不知道世间疾苦，不知道世上苦人多，不知道要怎么样去帮助人民，他只管他自己可不可以上酒家吃香喝辣，他只管他自己能不能在外交到更多的这些红粉知己，然后有更多的这些婚外情，这些都是错误的现象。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的是拨乱反正，请大家在这次立委的选举当中，像高雄市清一色全部都是民进党的立委，但是在鸡蛋爆发事件以来，譬如高雄现在还有425万颗进口的鸡蛋是去向不明的，然后高雄市政府束手一摊，他就说他查不到，只有交给检调单位。但是这些民进党的立委，高雄市的，你们有为高雄市民的食安到中央去讲过一句话，有帮忙质询这个议题吗？我们看不到。这些民进党立委都认为说他躺着选就可以当选了，他就是吃定了我们台湾人民的善良，认为说他们只要在选前开出一些美丽的支票、美丽的口号，人民就买单。刚才看到的这些例子，代理孕母或者是陆生的这些他们的这个那个健保，很多的民生的议题，其实多少年前大家就在讨论了，但是当你一讨论这些跟陆生有相关的，他就贴你怎样填供，而他们自己嘴巴永远在喊抗中保台。哎，你现在为什么选举到了，你又选举大转弯？8年前就该做的事情了，你不做，到了你现在快卸任了，剩下不到2个月的时间，突然才开始说政策，哎，通过了。所以呢，没有民进党通过不了的法案，只有民进党不想通过的法案。所以这次的选举包含了所有的这个总统的选举，都拜托大家在野力量，大家要团结起来，一定要下架民进党，政党轮替才能够让民进党得到教训，不要再躺着选了。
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我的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